最近对慢播音效有点着迷。我想到一个方法可以让我拿到钻石。就是斜着跳，但是风险极高，只有我这么技术好的人才可以胜任。我拿到钻石会有一个叮的音效。这些人好像会杀了我，我先下去避难，再上来。cheeseburger. Cheeseburger. Cheeseburger. "我想知道这个地图这么白怎么玩。cheeseburger. 我明明踩到了，怎么会掉下去？反正就是爬上来了。cheeseburger. Cheeseburger. 我好几次在这里附近捡到了一个钻石，然后就死了。这些人一直想跳上去，我在担心等一下会不会直接滚下去，然后就变成烤肉了。cheeseburger. 正在疑惑，为什么他那个夹子用完了，还要在那里乱按，最后才发现他是在按音乐的节奏按。cheeseburger. 这个人也是够无聊的，在那里乱按。cheeseburger. 这个地图有2颗钻石，我必须拿到，所以你们看我表演就行了。后面那个人，我。把我变成墨西哥卷饼是几个意思？ cheeseburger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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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eeseburger.
钻石被他抢了。cheeseburger. Cheeseburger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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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会儿把我变成帽子，一会儿把我变成墨西哥卷饼，是什么意思？cheeseburger. 不出意外的话，我又要用前面提到的危险方法。待在塔上面很无聊。感觉这集收获了很多钻石。走之前还要再续一个节，也太有生活了。